太极拳。 爷爷每天早上都打太极拳。 太极拳。 爷爷每天早上都打太极拳。 Grandpa practices shadow boxing every morning. 太极拳。 爷爷每天早上都打太极拳。